现那边仔就是7月半咯，有真侪人会到美食的大卖场采买到中原普渡的祭品。有网友来提醒大家，讲最近上好是莫买大货甲饼，因为有一寡奥客甲物件买转去拜好兄弟了后，会利用退货送零的这个优点，搁甲物件摕转去退货，实在有够咸，真侪民众话讲实在无良心。这间红点名的卖场来回应讲，这是少数人的行为，未改变着卖场原有的大心退货方式。罐头就是这些嘛，年年有余啊。还有什么粉丝？粉丝，希望我们的粉丝更多。发生就是有好事会发生啊。偏偏有一个无介好的代志竟然发生。旧历7月，大家普渡拜拜真澎湃，但是为着要好好款待好兄弟，想要到有人有够当生。有网友伫咧美食的卖场社团提醒大家，最近上好唔通买饼类，有人拜了就摕去退货，实在有够害。这个话互大家真着惊。有人讲家己早就有封闭，拢摕较下开较新。有人感觉有够喊过，嘛有人气噗噗。没有了，不可以这样啦！你这样这样道德观不好。因为你拜过的东西再拿去卖给别人拜，那这样就不好。你们就拜完以后，这个是怎么样？怎么处理？是大家分吗？拜完我就分给我的员工吃啊。民众感觉摕拜了的商品去退货，太过无良心。因为美食卖场大部分的产品拢会当退货，甚至无食了无下口味，嘛会当退。美食卖场回应讲，这是少数会员的个人行为，并无影响卖场提供会员优质商品保障承诺。不如大家做伙来学北港的朝天宫，普渡贡品只要1拜了。朝天宫欢迎大家同齐抢，想要摕去退货，根本卖烧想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